你说这楼道这么热，不应该安在那儿，我不跟你讲了吗？那你讲也不是专家讲。一女子为了自家方便，把空调外机装到了楼道里。每到晚上开空调时，隔壁邻居都遭受到轰鸣声的打扰，都是忙活了一天，下班到家都没法休息。这还不是最要紧的，本来这外面温度就够高的，再加上这台外机散发的热量，整个楼道就像蒸笼一般，邻居现在连开门透气都不敢。一层楼的邻居对此都满是怨言，纷纷要求女子将楼道里的外机拆掉，挪到室外去。邻居赵女士给女子打去电话，一番好言相劝，但谁知对方态度恶劣。这我们家这个连门都不能开呀，没法透气儿啊。我碍你什么事儿了？你开不开门啊？并说想装哪都是自己的自由，别人无权干涉，又没妨碍到谁，凭什么要自己挪？你们说外机声音大，我还没说你们开关屋门声音大，影响到我休息了呢。你们家那个空调一开开，跟那个鼓风机似的，你说尤其是夜里声音那么大，你不扰民呀？你们开着门，你们还吵别人呢？赵女士也是头回遇上这种不讲道理的人，分明是对方空调外机声大的跟鼓风机似的，还反过头来责怪别人开关门声音大，真是世界之大无奇不有。如此无赖的行为也是让人开了眼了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这空调外机挪走的事是迫在眉睫。你说这楼道这么热，不应该安在那儿，我不跟你讲了吗？那你讲也不是专家讲。都知道这空调外机一般都是安在室外的，但今天这名女子可不一般，人家的空调外机直接安在了邻居家门口，这关着门都能听到屋外巨大的轰鸣声。邻居赵女士找到对方，反馈楼道里因为加装外机变得跟蒸笼一样热，空调外机是不该装在楼道里的。不料对方竟理直气壮的反驳，你说不该装就不该装吗？你又不是专家，人家装空调的师傅把外机装在楼道里的，是为了让家里的空调制冷效果更好，吹得更凉快，这要是安在墙外会影响到制冷效果，所以才安在了楼道里。安空调的说安那儿的合适，他说安到外边去那个制冷就不好了。这种说法还是头回听到，简直是二流子骂街胡说八道。奇葩年年有，今年格外多，还从未听说谁家空调外机装在楼道里制冷效果会更好的。难道不是装在楼道里散热效果会更差吗？抛开这些不说，都是邻里邻居的，怎么就没考虑过别人的感受？为了让自家凉快，就要一整层的忍受折磨，也不知道有多大脸。专业人士也出来表示，这种不符合规定的安装情况必须拆除，而拆除工作会顺利进行吗？室外机，室外机搁在户外叫室外机，让他改那窗户底下去。出现我更不挪了，你说我碍谁的事儿了？一女子把空调外机安在楼道里，邻居和物业都要求她挪到户外去，但女子脾气也是硬，说什么都不同意。听到要自己掏钱来改之后，直接拒绝沟通，要出钱干的活儿，自己是更不可能挪的。谁都没想到，这女子竟然这么蛮横不讲理，确实是不好沟通。但如果再这样持续下去，那这邻里之间的关系会出现更大的裂痕，眼瞅着沟通陷入僵局。为了避免业主之间矛盾扩大，物业选择站了出来表示，避免两家业主这个纠纷这个恶化，然后我个人花钱帮他挪一下就完了。物业出钱把楼道里的外机挪走，都是一层的邻居，相互之间还是该和和气气的，这样事情也算是得到了解决。还别说这物业也是靠谱，要是所有的小区都能有这种靠谱的物业，那业主们生活得多幸福啊！希望其他家的物业多学习一下，有了和睦的邻里关系，大家的幸福指数才能得到提升啊！不知道大家有遇到过如此不讲理的邻居吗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